二徒弟姐姐找老大了，小孩子都大了，那个不现实的东西。罗斯把人质干掉了。胡子明天来，小胡子今天公司里要开会，找到了，把人质拉掉了。今天要开会啊，明天才能来。他们那个公司好像是法国的，不用理他们，那些人故意带节奏想激我过去的。我得按我自己的生活节奏去走，不可能去听他们。再说这个事情我解释过了，因为我跟大山之间是有商量的，有规划的，不是他们激我就去了。大山无奈，但是我没有必要无奈，对不对？我该怎么就怎么的，没有提前。今天是小庞看时间，他刚好把时间看准的，喊我直播的。卖有声音，对，不解释，随便他那边怎么加节奏，跟我屁事。我们这边该怎么做？有事大山会跟我沟通的，不用理他们。不要再说那些事情带节奏。大徒弟没来，钱还没刷好啊。大徒弟今天过节了，今天7月半的下午，我们下班还早一点。我跟谁沟通好？跟杨博沟通。我跟杨博沟通什么？就是我们早就说好的事情，他管他做他的事情。哪里掉了？那个不要，那是厕所里面。这墙也不厚，才这么一点点厚。1.2的墙，骨架还有一点点，那边搞完了，还有从这边一点点，两边的边调还有一点，到这个地方看，不多。对，老挝都基本上就是这么厚的墙，1.2的墙。这个人很像林峰大徒弟，对，一个砖的位置都没有哦，他抹了沙灰才1.2的，不抹沙灰就1.0的。那刚才是小徐是我带的大徒弟，没有10万，哪有10万？上板子这块对。只要把龙骨架扎出来，上板子那个就是小事情了。上板子是小事情，主要就是扎架子，架子扎出来，上板子很快。李哥在，小胡子今天开会，明天来。今天在公司里要开一下会。对，我是做生意的，不是吵架的。对，我没有吵架，这是在酒店里面，在乌德，不在大山那边。等我们这边搞得差不多的时候就过去，红光满面喝酒，没有喝酒啊。昨天晚上没敢喝，喝了荨麻疹又犯了，不敢喝了。今天几个人？今天3个人，房间要调，我们现在就开始调房间了。过道里调完了，外面走廊搞完了，外面屋檐搞完了，过道搞完了，现在开始搞房间了，把房间就搞出来。怎么越来越黑了？这几天太阳比较大，晒了一下就黑一点。这几天太阳比较大，一天能挣多少钱？就挣一点吃饭钱。高度有3米嘛，不止3.6米了，老高了。一共21个房间，21个房间。做一下数据。昨天拍视频了，昨天有拍，今天加上今天视频拍在一起，今天晚上传。前面的视频还没有发出来，我们表弟周末估计应该没剪出来。安庆老乡跟你后面啊，行。稀饭钱有，地皮房去过什么？铁皮房不是地皮房，大山那边差不多，我这一块木工这一块就1万多块钱，那个油漆工贴地砖1万多块钱，总共3万块钱不到，不会超过3万块钱，差不多。我这边装啥中央空调啥也没有，吹个风扇，空调到时候看情况。我这里现在的温度大概28、9度，30度不到，把这个空洞洞的人声直接给他拉黑，管理员干事。直接给他拉黑，他是这个人来带节奏的，直接拉黑，不用理他。一天有1000，怎么可能？没有。什么时候去大山？不是说了吗？老是问这些东西干嘛？每天直播都说，天天去解释吗？我跟大山有电话有微信，什么联系方式都有。我什么时候去大山不知道吗？需要你们跟我说吗？看看装修啊，这里看，带你们出去看看，不要到我这里来带节奏，不要站在我这里带节奏就行了。昨天这边都搞完了。现在就到这个点，东西都拿过去了。小白，你过来播，我要干活。没事，那种事本来就是黑粉过来估计带节奏的，不用理他。管理员看着处理就行了。后面拓宽的也是你们搞，哪边有小工帮忙？有，要不然呢肯定更慢了。那架子都是我们自己搭。说杨总，那杨总也没办法，这个是谈好的事情，找杨总加钱加不了的。小徐在这么多房间是民宿，这是酒店。房内装修装吊顶，大家的人工费都可以买几个脚手架，没有我就买了2个，他们还没有，新的还没来。管理员处理一下这个舍得，确实招人讨厌，不用理，管理员看着处理就行。房子你龙骨搞了没有？再搞，现在我们开始搞房子里龙骨，这边都是这样，它不像咱们国内那么密，不可能那么密。对，师傅脚手架可以，但是没有。
之前我不跟你说了，脚手架都坏，两副跳板都是坏的，两副跳板都是坏的。我叫小庞过来接手，我要干活。言论自由是可以的，我从来没有反对任何人言论自由，在我直播间的比其他人的直播间自由的多了，但是不要瞎说，不要乱说，实事求是的说没有关系。故意的找一些话说，那带节奏，那就不对了，是吧？在我的你们就凭良心说，不管是我们的铁粉，是我们的粉丝，还是说别人逛过来过我直播间的，你说你问问他们，我在我这里聊天是不是相当自由？我从来不会去刻意的针对谁，但是你要刻意的针对我，带我的节奏，那肯定也不行。对，不允许你造谣抹黑，你买个无人机，起无人机掉钱，那起不了。慢慢干快了，我们没看了。对，言说的对，就是来小潘，来直播，我来干活，你们开着处理。你哥现在开始干活了，现在不能摸阳光了，已经中午了。把这里搞完，没有那个手机，把那个手机拿过来，我叫饭要跟潘哥说拿饭，我们这边才11点，吃饭还早，马上。会不会掉这个尾吗？这个时间长了会不会掉？怎么会掉？除非你那上面木头断了。如果有老鼠啊、猫啊什么跳上去的，不会，它会咬得动吗？你们这边的实木它咬不动啊。我家的那点去年包上去抓老鼠，抓了丢了一大半。你是束扣板呀，不是这个呀。你是束扣板呀，你家那是束扣板，肯定会掉。再说你家很多年呢。鸡蛋加鸡蛋嘛。粉丝说加个鸡蛋。我要跟胖哥说一下，胖哥知道不是今天有没有喝多呀？加鸡腿。昨天吃的那个菜，我家那里也是呀。你家里的菜吃的多，你妈整了那么多菜，吃不完了，真的老多了。没有摸羊过。没有多少活了。也不多了。把红外线拿来，我打一下红外线。它这个有点弯。这酒店营业的给你哥办一个 VIP 卡。这个办个 VIP 可以，办个。猪腿，你哥辛苦了。猪腿就不用了，猪脚饭就可以了。猪腿太奢侈了，也吃不完，就太奢侈了。你哥现在有老板娘没有？老板娘在物色，目标太多了，现在不知道哪一个好。在丈母娘家。对，小徐都知道了。那本来就在丈母娘家嘛，那在哪里？是达人生活之道。今天什么？今天帅气。酒店一共有多少间房间？21间房间。给老李找个普少出补。找个普少可以的。小胡子开会，他今天偷懒，他公司里开会他偷懒，他不来，他明天来。这酒店你哥的粉丝打折吗？这不是我的可以，我的绝对没有问题，不是我的，但是跟老板说一下应该也还可以，这点面子还是要给的，跟老板说一下应该是还可以的。你哥只喜欢4加2级。也不能这样说，不是，那他在中国你觉得会有？他加一下微信嘛。加一下微信。加了吗？有没有加？小鱼来给我出主意。你看好像这几个看上那个2姐了，你看他看到谁了？没有。2姐应该也可以。可以，来，肯定是可以的。去找微信，慢慢来。慢慢聊是吧？报你个名字。去中国搞事情，他应该懂的，真的，他应该听得懂。他说的很牢。现在就方便了，是不是？你哥办个总公司。什么总公司？你们说什么总公司？你哥我来嫁给你，给你做饭。真的假的？你哥会让他。来。有几天不见，腰带都挎起了。这几天你哥。确实瘦了。我之前挎这个腰带的时候很紧，现在挎这个腰带很松。你跟酒店老板商量一下，为粉丝价好不好？可以的，真可以，大概就打个7、8折可以，再多就不行了。这点还是面子还是有的，大的就不敢说了，免费那就不现实了，因为不是我的，就算是我的我也不能免费。小胡子今天公司里开会偷懒了，小徐说的他偷懒了，这边还可以。那个小伙子他跟我说，他的工程结束了，你们还搞这东西，他要跟我们搞，他说跟你搞。可以，你跟他讲没关系的，小胡子来我肯定是愿意的，小胡子人不错的。但是到那时候知不知道你们也是结束了，你们也是不搞了，不知道啊。我们会一直会做的，我做不做肯定不一定，但是事情我会接，请人做，明白了不？就对这个业务还会肯定一直做的。除非我们不在老挝，只要我们在老挝都会一直做，所以我叫你学，你学会了以后，到时候我们不在老挝的时候，你们自己可以接业务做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为什么叫你跟小胡子来搞，没事来搞哦，学。小胡子到时候你可以跟
万一我们不在的时候，你可以跟小胡子那样合作接业务搞，也比他上班强呀，是不是？目前就先跟着我后面做嘛，学。李哥，我要给你戴绿帽子。我的妈！你给我戴啥绿帽子？咱俩啥也不是，你给。对，小徐知道的，你们不要忽悠小徐。来，对呀，汉家人肯定知道了，汉家人基本上都知道。李哥不要走太速，新钢龙骨耶，多少年？这怎么动呢？我的妈！新钢骨多少年啊？十几20年啊？还能多少年？新钢龙骨做这个东西大家都懂的吧？他这个能还不可能说管100年，他本来就是个铁皮的东西，它方便快，成本低嘛，是不是吧？其实青钢龙骨的造价比木头造价便宜。铁个10年20年应该也没有事，它不锈都没有事。对，不锈就没事，大概10几年可以的，20年以内可以的，太久了也不行。李哥，我爱你。爱我，我不爱你。这铁片子不如实木呢。对，但是来说这个不如实木，有很多人他就争，他说这个比木头好。盖着谁的房子？这不是盖着谁的房子，这是我们接的装修业务，是老挝的老板，我们接的装修业务。接过来，继续开搞。行，提升我不是在提升吗？但是你又不能完全按照国内的标准去搞，那完全按照国内标准搞，那我们喝稀饭要喝西北风，还别说挣钱了，真要喝西北风。小胡今天没来吗？小胡子在开会，明天来。叫小徐也可以用7厘枪。可以啊。楼管的刘卫兰说这个帅哥是哪个？李哥换监工了吗？这个帅哥是小徐，是我带他学徒。小徐之前视频当中有的，他跟我做了很长时间了。他平时要上班，只能周末的时候过来学一下。现在他轮班，等到他这1-2个月，他必须得上班时间多一点。等他轮班完了以后就可以了，1个月他就上几天就可以了，其他时间都可以跟着我搞了。带小徐去中国看看11。要带他。昨天晚上我们聊天，跟他爸爸聊天，还在说这个事儿。11是我们的国庆。我操！11是我们的国庆，带你去转转。中国的国庆。看嘛，有时间可以去看。你要现在办护照。你得有护照啊！昨天晚上就说这个事儿啊，你必须得把护照搞了。你没有护照， 1个星期就可以搞。你没有护照，我们办简单。他不一样，他是公职人员办简单一点。你舅舅办了好长时间，好像办了1个月。你舅舅他们去了昆明的吧？今年好像，去没去啊？是要去的撞嘛？去的是还没去。江城不需要光护照的。对，江城4毛不需要。来，直接拿一个身份证就可以了。江城和4毛不需要。小徐想不想去中国玩一下？想去，但是要看时间有空就去。他想去的，我一直跟他说了。昨天晚上跟他爸爸在他家里吃饭，他爸爸跟他爸爸聊天聊到9点多钟，国内时间聊到10点半，就在说这些事情。我叫小徐把护照办了。回头昨天晚上是跟他爸爸说嘛，跟小徐是老早就说了，带他去见识。小徐现在就缺少见识，主要是他很多东西不知道。我们的那些朋友那些他们也没跟去。所以你要先人一步啊！你要提前去见见世面，走在别人家前面，以后你干什么也别人家挣钱的事情都是你走在前面，肯定要好一点啦。你如果说跟在别人屁股后面走，那肯定不行啊。你哥在老挝是打工还是做老板？一直没看懂。我啥老板了？我就是个打工的命，还老板。他是创业阶段。没看懂，我现在给你解释一下，是哪个兄弟问的？创业阶段，我们想在这边长期发展，想把这个市场给它打开，但是目前老挝这边的情况呢，价格谈不上去，咱们又想把这个市场打开，那怎么办呢？就只能自己操刀呗，自己操刀，挣点工资钱就算了，不能等叫人都得，那这个价格就不行啊。我们先做样板出来，是这么一回事。明白了吧？管制时间长了会不会堵？你如果说叫我天天来做这个活，那我肯定不干，因为天数太低了。直接给我打工，行。如果是搞一节的，就可以跟你打工了。可以，把那空压机没气了。是不是？切长了是不是？这个有的切短了，有的切长了。什么？还长？再打气有点吵，你们把那个声音可以调小一点。再来一个木头的，再来一个。中间那里要不要放一个木条？要放吗？放木条也可以，不放也行。
想去到中国的内蒙古根河感受一下零下35度怎么样的一个体验。那绝对受不了。出去外面就应该太晒了那种，弹幕再重新打一下。但是在零下20多度、30多度，你受得了啊？我们应该没有我们老挝这边晒嘛，看温度更烫了，是不是啊？对，主要是那边北方零下不是零下冷，北方下雪，他们说的是北方。很冷的地方。对，天气这边更好，这边冷的天气，我们那边一样的呀，也是太烫了，那个都是马路太烫了。有关的陈正义说：“你哥，大家好，小徐大徒弟来了。”对，大徒弟来了，你们天气更好啊？不是啊，不是这样说的。算的呀。你看你们中国那边2.9的时候，有的出病情了，我们这边有什么？都是天气那些天了是吧？有关的陈正义说：“小胡子今天又跑去喝8+1了吗？”他是不是？小胡子今天公司里开会，他今天来不了，明天来。明天还知不知道他还要偷懒？明天偷懒，明天他还偷懒吗？今天他说是明天要来，他是这样说，你说他应该是会来的。明天偷懒屌他。来不了了，他不去一次了。如果来得了，他就直接说；对如果来不了，他就直接跟我们说了。对，是的。你哥讲一下跟二姐发展。我们压根都没开始，哪来的发展史，兄弟呀？我们八字不见一撇，连话都没说一句。发展史，你让我说我也说不出来呀。发展史，我总不能编，别人也忽悠你们也，这也不对，这样是不能干，不能瞎编，真不能瞎编。实话讲，从这都搞过去吧。我们这边老挝人比你们那边中国人是太懒了，是不是啊？那肯定了。什么事都会偷懒。你们中国那边他搞事情快，对呀、用心的那种。对呀、搞事就搞事，哪里搞事要这里不干，那里不干的。你看你们老挝师傅早上来肯定是想干活的，又走了。看着更勤快，做生意也是一样的。对呀、对呀、我们做生意那个超市不是像你。我们总共来的是第17天呀，我们做了15天。你们老挝师傅做了多少天啊？总共就做了3天活嘛，是4天活，其他时间都在休息。楼管的陈正义说，怎么房间要减1层变2层？就加活了。本来这里没有2层，就1层，要1层，你们知道的，我老早就1层就吊好了。他后来又要加这个边吊，1层早就做好了，我们还长加了活。这是过道。本来说的是过道是平顶的，老板想想又要加，我说你要加钱，他说可以，他是想做好看一点嘛。你嘘嘘，你扒皮。哇你妈，这个剪都剪不动。又不怎么又给我起个外号，你去虚了，我哪里虚哪里扒皮了嘛？我没扒任何人的皮啊，兄弟们。走廊这块吊顶还要几天？不要接了几天，这一会就结束了。我们下午可能就坐房间里面去了，一会就会结束了。小学，把那个餐厅拿进来，在第一个房间里，那边第一个房间里，就拿一盒来，黑色的那个桶边上。我们等一会就结束了，就搞房间了。这个地方就到时候等它的电线一放，我们就可以封石膏板了。他们电线都还没走，反正还没办法说。油管的陈正义说，你哥昨天去小图那里玩，找到老婆没有？男人嘛不好找呀。我不是一直说的，妹子多得很，一抓一大把。关键是做老婆的少啊，理解吧？玩的多，就这么简单，玩的多，但是做媳妇的那种少。刘蔚兰说，你个小徒弟他们不是不干了吗？昨天那小盘跟我一起的，小盘都知道的。他说今天过来干活，结果今天我们来了人也没看到。来，拿下去。这个你包里放着吧，这个。